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林。今天我们要来玩谎言游戏。这款游戏听说很好玩哦，所以我就下载来玩，从头开始。希望这款游戏有存档点哦，因为我猜应该一次也玩不完。那么开始进行最后的处刑吧。小林也不会尾声。不要吧。那么开始图形开始了哟。这是什么啊？好恐怖哦，恐怖游戏嘛！你别恐怖游戏，不要，别过来啊！咔嚓！怎么这么恐怖啊？我记得我看的时候不是恐怖游戏啊。为什么会变成这样子的呢？即便现在去思考，也得不到答案。为什么呢？里面还想再试一次，再一次与你。谁啊？我不会伪装，所以我尽量的伪出感情出来，但我不会伪出声，尽量伪啊。玩了什么？记得吗？电影啊你！1天前此人最初便在一起后，2天前暴风雨前的临近，3天前演幼儿园的锁链连锁，4天前命运。倒数吗？4天前某天发生的事情。哎，我知道了。这是倒字法，我记得。这是人偶的脸吗？这是哪里啊？太好了，你终于醒来了，没有事吧？这位美少女是谁啊？能够平安醒来是一件好事。这个人我也是第一次见呢。清醒过后，我就发现自己身处在陌生的地方。这里有好几个我没有见过的男性和女性，整个房间都被异样的气氛包围着。突然之间，屋内响起奇怪的声音。这是什么声音啊？我好怕怕！彼得，哇，好恐怖！你能速度这么快的吗？太好了，最后一个人也醒来了。这是什么东西？人偶吗？大家好，我的名字是人偶比特，以后还请大家多多关照咯。那么我要通知各位绅士女士个重大的消息，接下来我们要继续谎言游戏咯。这是我说的谎言游戏。这家伙在说什么呢？少说废话，快放我走！好的，这样已经有客人，等不及了，我就细数和大家说明游戏和规矩吧。是啊，很不好意思，但是你们当中有杀人狂。我们当中有杀人狂？你会胡说什么？这一定是电视上那种指人环节吧？究竟发生了什么？接下来才是说明规矩，不过也很简单，谁都听得懂。规矩，你们当中有杀人狂，所以大家在一起投票，选出那位杀人狂。投票数最多的人以及非被处刑。大家一定要小心，不要处刑人民哦。否则，如果杀人狂成年了，游戏会结束，前面的人就可以从这里逃走了。规矩3，如果规矩时间内没有抽出全部的杀人狂的话，杀人狂以外的人全都会死，杀人狂自己获得逃跑机会。怎么这么像狼人杀啊？对不对的？这个规矩限定时间是7天，很足足哦。希望大家能好好享受游戏，就此杀人狂人民除害。你在那胡嚷嚷什么呢？站在我身后的男人忽然愤怒地捉住了比特。小开玩笑了，老子才不是陪你玩这么愚蠢的游戏。哎呀，好了，住手！这破玩意儿怎么弄不坏啊？
我都说了，不说了。你们都已经是参加谎言游戏的参赛者了。如是欺负可怜的 NPC 会受到处罚哦。NPC 原来你只是 NPC 而已。啥？你觉得老师会相信你这人偶的话吗？哎呀，我都已经警告过你了，只要你不听，我也没有办法了。像你这种只有四肢发达的家伙，我最讨厌了。像你这种只有四肢发达却没有脑的人，我最讨厌。你说什么？哦，漂亮！鲜红的血伴随着突然起来的枪声分散着。啊！是呢，骗人的吧？不听从指示的人，下场都会和他一样哦。大家一定要小心，乖的。哎呀，我好像有点太情绪化了。有次我们忙才刚起来的不坏，还是我们的黄油游戏吧。他戏份好小啊，戏份太小了。说完这个叫比特的回应人偶就消失了。好可怕！谁来救救我呀？这里究竟发生了什么事啊？继续在这里消沉也没有用，总之我们得先离开这里，去调查别的地方。现在也只能这样了。米兹哥特萝莉，哇，你好漂亮哦！可是你会不会是那种萝莉脸啊？那里有门，不过门上是会没有把柄。你这青年是谁啊？我没记住他们的名字啊。师傅掉在哪了？游戏进行方式，点击值得注意的地方，有时候可以获得道具。点击角色的剪影是什么？可以与角色对话。点击，这是门上有病。为什么这里会有把柄？把柄是什么啊？米兹格特萝莉。总之，我们先去调查一扇门吧。好多角色，是不是门把的门？刚才的门把锁安在门上，看看吧。我试试。看来能够装好呢。门那到底是什么样子？我好害怕哦。你这胖子怎么这么做事啊？我们先开门吧。我赞成。不知道会有什么陷阱，所以请你小心地折断门把手柄吧。其实是不是有音乐声啊？小林不想开太多声音哦，所以听不到。打开了，还是有点惨。这什么字啊？还是有点什么人，但先进去看一看吧。是的，没错。美少女是谁啊？还没记好。你是胖子，你好，胖子。这里是什么地方？一个窗户都没有。我上课了，这到底是要人怎么骂？我只想快点回家。这次都调查过了，没有发现可以逃出这里的窗户或者门。首先，不管怎么样，我们都应该处理一下情报。说得对。于是我们在场的所有人都分享了自己持有的情报。看来大家都没见过面，现在试着发现自己在这了。原来如此，我们彼此都是陌生人，并没有任何人知道有关游戏的企划。这种时候也只能听那个人偶的话，参加游戏了。这人好丑哦。还是你好。除此之外，我们别无他法。也就是说，我们得凑数杀人狂。我们之中真的有杀人狂吗？这我也不清楚，不过我觉得互相了解一下也不是一件坏事。没错，
没错，我们先自我进行介绍吧。醒来后，我们一个个进行了自我介绍。最后一个是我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我6个人了，怪不得我老是尾扑那声音。那个我是，我的名字是什么来着？我才意识到我失去了所有记忆，不管是名字还是过去的事情，我都完全记不起来了。那个我怎么了？你脸色看起来不太好，没有事吧？抱歉，我太混乱了，太害怕了，所以是会失去记忆了。名字也不记得了？是的，我的记忆也很迷糊。平常倒是无所谓，在这种情况下，你太可疑了吧？我觉得你不像失忆，而像是无法和所有人坦白自己身份。哇，差你个屁啊！的确很可疑呢。我才没有杀人。你不是说你失忆了吗？请问你是怎么判断自己不是杀人狂的呀？等一下，真的有声音。对啊，这家伙肯定是杀人狂没跑。你这样子这么猥琐的样子。等一下，最近我发现他上个 T 恤，好像是一个美少女的图样啊。蛮可。这么一看的话，他的确长着杀人狂的脸。是吗？拿个镜子给我看一看。我看他的确是被吓坏了，先让他休息一下吧。凭什么？每个人都想从这里快点出去吧？那就赶紧投票，选择这个家伙进行处刑，离开这里吧。怎么这样？我觉得就这么认定他是杀人狂，太武断了。怎么武断了？只有他没有记忆，肯定就先怀疑他。对，他太可疑了。不好，再这样下去，我真的要被处刑了。我说点什么的话？我差点忘记提醒大家了。哎呀，是刚才的人了。每个房间的上面做很多证据，像很多证明杀人狂在说谎的证据与提醒。就这么点呢。忘了的提醒我证据哦，请大家像是玩密室逃脱一样寻找这些还原证据吧。那么大会间又消失了。他那么说，就是说每个房间都隐藏着提示和证据，就像我们找到证据，从中推理出谁是杀人狂吧。似乎是这样了。仔细看看周围吧，还有很多保险箱以及其他打不开的箱子，你怎么知道的呀？大家没必要这么认真吧？杀人狂就在你们面前，要赶紧投票才对吧？难道你怎么知道现在投票就可以了呀？我说的没错，大家没必要再去寻找证据了。我不演，我除了那个比特之外，还有那群女生，其他我不演了哦。寻索，探索开始。点击房间进行探索，寻找杀人鬼。文山狂吗？翻译错误吧？这应该大陆游戏吗？不是吧？就是点击吧。人偶房探索房间的方式，左右滑动可以调整视角，进行全面的搜索。你好，很像袁美琪的人偶，还戴着眼镜的人偶，看起来很诚实的少年与小珍模样的人偶。等一下，有没有什么是所有人物的？原来大作战。有没有说明人偶的呀？提示有了。有些性格冷静，让人很难联想的杀人狂。不过他对自己的事情都是一带而过，没有透露太多，浑身都散发着神秘的气息。等一下，
太可爱了，我要把它做成手机封面。好了，我又回来了。按错了。接下来我要看你这个死家伙。在著名公司华为证券公司上班的白领，从他干净利落的行为来看，任何事情拦不了他，因为他是所有人中最年长的那个，所以多少有点连带的沟通问题。本身的气质是会很受女性欢迎，真让人羡慕。等一下，我是男的吗？在室内高中上学的高中生看起来是清纯系的，但实际上很喜欢乱来，怎么看都不像是说谎的人，说谎也沾不上边啊。美少女呢，是当今迅速红遍大江南北的偶像组合，绝对永远少女的其中组人，一个性格大大好好，似乎什么事情都瞒不了，心直口快，脑子似乎什么都瞒不住，心直口快，脑子是拐不住嘴巴，所以想了什么就说什么，常常会因此惹到别人。广告太烦。李小珍18岁哦，等一下，他没有年龄，这个32岁，这19岁，这18，这17。差不多啊。梦想着进医科学院的高中生性格温柔，十分好说话，怎么看他都不是会加害别人的人，行动时会显出特别非常智慧的脑袋。这肥宅赵敏杰立志要成为大漫画家的人，似乎与母亲一边生活一边画寄出给出版社，性格阴暗，看起来不怎么会交到朋友的现实朋友。什么叫做现实不现实的朋友？你他妈的广告了，别说这么快嘛！小真人美人，中文，记住。其实这里人偶房，这里是什么？穿着歌礼服，很像这流星痕上的人偶。这边这是什么？这里开场就使到了小混混男子一样的人偶，这是小戏份的人。随便点，长着长头发、牛百惠模样的人偶，就那个长头发的我白领张先生的样子的人偶。格里，我要和你说话了。流星，你在说什么？这里放着很多参加者很像的人偶，我在参观。你也在怀疑我吗？没有。那谢谢你，请你不要误会，我这么说是因为我在怀疑所有人，你只是其中之一。是这样啊。流星好厉害哦，在这种情况下也能冷静的去分析。后面还有一个跟赵敏杰的很像的人偶。这个看过了。这个呢，实际真的是很糟糕的一件事，我同情你。谢谢，不过在这种情况下，我很难得到信任吧。我也很难相信你，但我也想相信你，但我在你心中还挺可疑的。抱歉。看来连这么温和的人也在怀疑我。好，下一间房间吧。我看看是哪。客厅先看一下。厨房，这是冰箱，里面有解决我们吃饭的问题的食材水，这么的好，我想去哦。这是结婚照片，这到底是谁的呀？为什么发现那放结婚照片的怎么看都很诡异？这是什么杂志？我是没心情去阅读它们的。这是报纸新闻，报纸连接在一起的资料。拼接的新闻几乎都是犯罪有关的事情，看起来是非常认真的在做调查呢。不过调查人是谁啊？为什么这么做呢？完全搞不懂这里曾经发生了什么。
是什么？把翻着横的杂志和什么心情去阅读？这么放远大的机器，下面写有本书。你们两个搞基吗？你们搞基吗？这是什么？是有很多资料，哇，笔记满满呢，看起来是在专注研究着什么的记录。然而我却不知道具体内容，也不知道是谁做的。是要的不寒而已，怎么看起来像是做那个？大家看一下，左右下角，右下的那张纸呢，其实有一个玩偶的形状，而且你们觉不觉得那个玩偶的形状很像什么？比特，应该是做比特的一个什么设计图吗？不知道。有小珍的包包，有小珍的包包，蓝蓝的点，这是赵明杰的背包，不是包，那是我的包。看起来现在还不能调查。这是什么？残忍至极，杀害女性，残杀女性的伤，皇上实施无知男性令人发指的最好。犯罪理由我就是心里难受而已。这是什么？好像各种新闻拼接在一起的，觉得最近开始猥琐，因为害得犯人的新闻。为什么要特意说是这里东西难不成是与参观者有关的提示？这做等我真的是说的是诡异的东西呢？是你在说废话吗？为什么？用来电源的开关为电池位置是空的，所以无法使用这个神奇的开关了。胖子你好，哇，不要过来呀，杀人狂！我不是杀人狂，是把那先生张伟先生说的，绝对不会有错。幸亏有张伟先生在这儿，我应安心不小。你这依赖他人的一种东西，我最讨厌。谢谢你这么信任我，不用谢啦。你这是最领奖，而且还是大公司为我认真的贡献了精英嘛。最近所有人这可开了，这么夸张我会不好意思的。可能不管我说什么，他们都不会听了。你呢？有什么事吗？杀人狂先生这么盯着我，我真的平民会很害怕的。你还称自己是平民啊？我都说了，我真的不是杀人狂。这种情况下的无论你怎么说我都不能信任你哦。你还是来实施的整治必处刑吧。没错，张伟先生说了没错，所以我完全被针对了。我快点找到杀人狂的证据，我都要被处刑了。我去进了房间调查看看吧。或许也许正如其他人了所说的，证明你是杀人狂的情报只藏在某处那么晦贱。张伟先生一边大笑着，一边离开房子。故事得到了发展。我能别再出广告了吗？这是公文包，是庄伟先生的包啊。现在张伟不在，调查一下好了。那是庄伟先生的包，那碰别人的东西不好吧？我只是想调查一下而已。说了我都是告诉张伟先生，这只是为了找到杀人狂，无所谓吧？我才不管了。懒得搭理他，继续调查庄伟先生的包包。我亲爱的你，有没有想到你居然会背叛我？我对出轨可是你永远的。你可是经我介绍走后门才进的公司，看来你的日子似乎过得太好，忘记吧？如果我和我的父亲，公司董事长做这件事的话，你猜你会有什么下场了呢？这是信，后面写着“祝亲爱的丽”，丽，他不是叫张伟吗？这是怎么回事？难不成他告诉我们的是假名字？算了，我们还是先看看信的内容吧。虽然我读了，哎，出轨，你都说那个人是，哎，刚才没看到。看新的内容，难不成寄信的人是华为证券公司董事长的女儿，大件企业老板的千金？那肯定是个要钱的家伙。不过带件这种东西的那个人，怎么看着很可疑嘛？看来我得更深入的调查张伟的事情了。
得到了证据。7日，嫌一位女性给出轨夫妻的信，这位夫妻的父亲是董事长。